就这样。就他们的爱情，其实我真的也不想谈什么。这个爱情用陆琪老师话说叫一段有病的爱情。那么坚守有病爱情的人就是病人。什么病？幼稚病。你们根本就不珍惜生活。这姑娘其实逻辑已经非常简单了，我要跟她结婚，她不跟我结婚，所以我今天通过这么一个方式，说分手的方式，我要逼她再往前逼一步，这个其实是完全没有价值的。你也真的不爱她，我想象不到一个人这个爱另外一个人的方式就是跟全世界的人说她是一个病人，她只跟我在一起才会好，这是爱吗？希望女生能够清醒吧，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我觉得吧，我们在一块儿也这么长时间了，有开心的时候，也有难过的时候，但是再深沉的感情，再真挚的牵挂，也会有分开的时候。只是我对你呢，你觉得我对你是各种的诋毁你，其实在我心里，我觉得只是我喜欢你的方式不对，但是我对你呢一直是有我自己的感情。我们在一起时间也挺长了，但是你一直跟别人诋毁我，否定我，我感觉没有，其实没这个必要，大家冷静考虑一下吧。其实听了导师的话，我也觉得我个人自身有一点问题，我想说的还是我想对你好。谢谢两位，请回请回请回，谢谢。警官们，恋爱啊，如果连彼此尊重都没了，就不谈爱情了。好了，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欢迎大家登录优酷视频、腾讯视频、爱奇艺、搜狐视频收看节目的完整内容，看一看年轻人自己的选择吧。请开门。来吧，接下来一起见证属于这对年轻朋友的浪漫时刻。